黄金连跌了4个月，白银跌得比黄金还狠。如果你手里压着点贵金属，这4个月你大概点开账号之后又关过好几回。而把这件事记得最清楚的那份文件，不是任何一份黄金报告，而是在石油输出国组织的月度石油市场报告里面，7月13号刚发布，一共96页文件。报告的第8页有一张表，印的是6月贵金属的价格。先说清口径，这是世界银行统计的月度均价。最上面的那一行是贵金属的价格指数，4月 375.3， 5月 368.7， 6月 334.7， 环比跌了 9.2%。 报告用的说法是连续第4个月下跌，但同一行往右一列，同比还高 34.3%。黄金那一行，4月份每盎司4721美元，5月4587， 6月4228，环比跌了 7.8%， 同比涨了 26.1%。 注意，这是2个不同的比较， 7.8 是6月比5月， 26.1 是6月比去年6月，不是同一个基准。这一行最右边还印着一个数，今年到目前为止的均价是4694， 6月的是4228，已经跌到了今年均价下面。白银那行更陡，4月 75.9， 5月不但没跌，还涨到了78， 6月一口气掉到了 66.7， 环比跌了 14.5%， 同比还高了 85.3%。今年银价的均价是 78.8， 6月的 66.7 同样掉到了均价下面。翻译成你能感觉到的话就是说，6月份一看账号，6月底再看一眼，金子少了将近 8%， 而银子少了差不多1/7。而且这不是1个月的事，是连着4个月。报告在讲金价那一段还补上了一句，央行的购买和残留的地缘不确定性限制了跌幅。也就是说，报告自己也认为这4个月要不是还有人在下面拖着的话，跌的会更加难看。但报告往后翻一页，第9页还有一张图表，数据来自美国商品期货交易委员会，美国监管期货市场的那个机构，每周公布一次持仓。黄金那行写着，6月份管理基金的净多头不但没减，还涨了 13.8%， 价格在跌，他们在买。这句话我先摆在这不解释，因为要解释它得先把前面那条链子给走完。今天这一期就走这条链子，走到第4章我们再回来把刚才那张图拆开，到时候你就会发现了，他们在买这4个字根本不是它字面上的意思。报告给这一轮下跌列了4个原因：实际利率上升，美元走强，避险需求转弱，期货仓位重新洗牌。你盯着前2个，实际利率上升，美元走强，听起来是2件事，其实是同一只手的2根手指头，背后都是同一个东西。美国的利率被摁在了高位，下不来，那问题就变成了一个，是谁在摁着它？先说清楚什么叫实际利率。名义利率减掉通胀，银行牌子上面写着 4% 利息，物价1年涨了 3%， 你真正多买到的东西其实只有 1%， 那就叫做实际利率。黄金有一个天生的软肋，它不生产利息，也不付出去利息，不分红，锁在保险柜里面，1年还是那一块。所以实际利率往上走，拿着黄金的机会成本就会变大，你放弃掉的那份利息变多了。报告第8页就在刚才那张表格下面有一张双轴图，左边那根轴是纽约商品交易所的黄金期货价，纽约商品交易所英文简称叫 COMEX， 是全球最主要的黄金期货场所之一。右边那根轴是美国的10年期实际利率，横轴从2024年6月拉到2026年6月。注意，这张图和刚才那张表不是一套数字，
表上是世界银行口径的月均价，图上是期货价，别搞混了。两条线基本是镜像，实际利率抬头，金价就往下压。最近这一段正是实际利率抬头的那一段。那实际利率为什么抬头？因为美联储不肯松手。6月的美联储会议把联邦基金利率维持在 3.5% 到 3.75% 不动，12票对0票全票通过。报告对他的立场的原话是，从降息周期里的谨慎暂停转向更具限制性的按兵不动，通胀压力不退，还可能进一步收紧。而同一个月，欧洲央行加了25个基点，把存款利率提高到 2.25%。日本央行把短期政策利率从 0.75% 提到了 1%。三家央行同一个月3个方向。美联储为什么动不了了？报告的第13页给了答案。美国5月的个人消费支出指数，英文简称 PCE， 是美联储最看重的那个通胀口径，同比从4月的 3.8% 升到了 4.1%。通胀不但没有退，还往上走了一格。先把这一条记在账上，只要这个通胀数字不回头，你手里的那块不生息的金子就得继续替联储的按兵不动买单。那通胀又是谁给喂出来的？到这里，油第一次出场了，它的身份不是主角，是美联储动不了的那个原因。报告开头特写文章里面就有一张图，画的是美国墨西哥湾沿岸的批发成品油的价格。你看4月份那个位置，喷气煤油，也就是飞机烧的那种油，冲过了每桶170美元，比2月高了 78%。到6月份价格确实回来了一些，掉到了127美元，可你注意后半句，还比2月高了 29%。原油在跌，成品油只掉回了一小截，中间的这个缺口就是通胀迟迟下不来的原因之一。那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呢？6月份你去加油，可能真的觉得便宜了一点，但如果你在订暑假的机票，或者在从海关等一件海外寄来的包裹，那这条便宜下来的曲线还没有走到你的面前，而美联储盯着恰恰就是走到你面前的那一条，它不松手，实际利率就下不来，实际利率不下来，金子头上的那只手就一直被摁着。那这场分化里面，谁在收钱，谁在买单？收钱的一方是报告写的最直白的，正是更高更久的这个预期撑起了投资者对美元计价资产的需求。谁揣着吃利差的美元资产，谁就在这一轮收钱。买单的一方在第17页，日本政府推财政扩张，还要求日本央行配合投资议程。市场读出来的意思就是，以后加息可能性被劝住了，日元被摁住，美元对日元冲破了阻力位，跌到了上世纪80年代中期以来没有见过的水平。第18页是账单，日本5月货物贸易逆差3918亿日元，报告说其中一部分就是中东供应中断推高的能源进口成本。一边是揣着美元资产吃利差的人，一边是拿着贬值日元买贵原油的人，同一桶油把两拨人推向了相反的两端。而黄金以美元报价，站在被压的那一侧。如果你手里有一笔以美元计价的黄金，6月这一个月你被摁了2次，实际利率抬高，你拿着它的机会成本，美元走强又压低了美元标价的金属。到这条链子只差最后一环了，通胀是被成品油顶上去的，成品油又是被什么顶上去的呢？那边到底出了什么事，能让4月的喷气煤油比2月份贵出了将近80%呢？报告第54页有一张产量表，统计的是签了减产合作宣言的那一组产油国，石油输出国组织的成员国，加上俄罗斯、哈萨克斯坦这些国家。我不逐个念，只看最底下的那一行合计。2025年第4季度那一格印着42990，单位是千桶每天，
到2026年4月，同一行变成了33388，两个季度每天蒸发掉将近960万桶。这个数字对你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上一章那条通胀下不来的线源头就在这里，凭空少掉的将近960万桶，价格不可能不动，而价格一动就一路动到了你账号里面的那块金子上面。价格动成什么样，记在报告的第2页的那张图表上。报告有一个自己的价格篮子，叫做参考篮子价，是成员国10几种原油按权重平均出来的一个数。5月的月均价是每桶 114.55 美元，6月是 89.75， 一个月掉了 24.8 美元。到这你可能就会想，那不是好事吗？油跌了，通胀不就下来了吗？问题就在这里，油价6月份已经跌回去了，可6月的通胀还在往上走，联储还是没松手，金子还在跌，这就是这一期最别扭的地方。油价这条线已经转身了，压在金子头上的那只手却还没有。那么是谁把6月的油价砸下来的？报告开篇的那篇特写文章里面有一张图，一条线是布伦特原油的价格，另一条线是管理基金的净多头持仓。赌涨的仓位减掉赌跌的仓位，剩下的那个净值。图上的这两条线6月份是同时向下折的。正文写了幅度，光布伦特一个品种管理基金一个月就把80%的净多头给清掉了。翻译成人话，这笔钱在赌一件事，中东的供应很快会恢复，危机溢价该拆了。他们赌的是这事翻篇了。可同一份报告里面，实货市场并不同意。报告里面也写得很明白，6月的油价结构还是近月比远月贵，这个行话叫做逆价差。通常情况下，远期的油该贵一点，因为你得付仓储成本、资金成本。一旦反过来，眼前的货比几个月后还贵，那就说明现货是真的吃紧，谁都想马上拿到手。现货紧不紧，从来不是石油自己的事，它决定下个月的通胀会不会再次抬一次头。通胀抬头，实际利率就压不下去，实际利率压不下去，压在金子头上的那只手就一天不肯松。于是这份报告就出现了一组很清楚的对立，账面上的仓位说结束了，码头上的桶还说还不够，谁在受益，谁在买单？6月份砍掉多头的那批基金赌对了方向，买油的国家和炼油厂拿到了便宜的材料，买单的是在高位接了多头的人，还有产油国的财政。而你既不在期货市场，也不在码头上，你只是在这两拨人打架的余波当中，看着自己的账号那一块金子一路往下走。请你把这个动作记住，因为同一个月，同样一批钱在黄金上做的是完全相反的动作。第一张那张表上的 13.8% 就是从这里来的。一边说危机结束了，一边不肯放开黄金，这两件事只有一件是真心的。你先猜一道题，6月份这组产油国的总产量出现了一次罕见的单月反弹，大家都在往回补，那全世界最大的产油国沙特那一行6月比5月是什么情况呢？ A 加的最多， B 加了一点， C 基本没动， D 不但没加，还比5月更少了。想好了吗？答案就在下一章开头，这个答案恰恰就是这份报告最矛盾的地方。答案是 D。 翻到第54页的那张产量表，沙特那一行6月是6847，比5月还少了一点，而危机前2025年第4季度这一格是10443，整组国家在往回补，最大的那个还没回来。这一行回不回得来，决定不是油价的高低，而是时间。你手里的那块金子还要被摁多久？所以这一章只干一件事，市场已经按了危机结束，给油价重新定了价。可报告里面的表格窟窿补上了吗？一个一个数。
第一个窟窿在第75页的供需平衡表上，这张表最关键的2行只有最左边3列有数字，2025年全年、今年1季度和2季度，产量减掉市场的需求量，最后就是那一行平衡。2季度那一格印着负 6.4， 单位是100万桶每天，产量不够用，缺的那部分只能从库存里面出。停一下，这条线接回到金子上，这个4月份你账号里面少掉的那部分实际来自实际利率，实际利率不下来是因为通胀不下来，通胀不下来是因为这些窟窿还在。所以你应该真正盯的从来不是油价本身，而是这些窟窿什么时候能补上。第二个窟窿就在库存报告的第72页，美国商业石油库存表，最下面那一行是战略石油储备，一个国家给自己买的保险，平时压在岩窖里面不动，出事了才开仓。去年6月这一格是403，今年6月是 325.7。 我得把话说准确，这跨的是整整1年，不是1个月崩掉的，但方向只有一个，这份保险正在被一桶一桶的取出来。一个国家要靠掏自己的保险柜来压价格，这件事本身就说明了油价是跌回来了，可底下那股紧张一点都没有少，而你账号里面那块金子定价定的正是这一股的紧张。第3个窟窿在全世界的台账上，报告第70页的那张图画的是经济合作与发展组织国家的商业石油库存，它比2015年到2019年那5年的均值低了18580万桶。第4个是加工能力，第56页那张炼油厂开工率图，亚洲这条线6月份看着还是在恢复，可跟去年还低了 9.4个百分点。4个窟窿一个都没有填上，可期货市场早按补上了再结账。这4个窟窿其实就是同一句话，这个市场没有余量了。谁受益？是现在加油的人，现在买原料的工厂拿到的是便宜下来的价格，谁买单？是未来。保险取出来了要买回去的，缓冲垫越薄，下一次再来一次冲击就没有回旋的余地了。光今年春天日本就2次动用了国家储备，才把自己那个缺口垫过去了。对你来说这句话还能再翻译一次，只要这些窟窿还在，通胀就随时有反弹的燃料，只要通胀有燃料，美联储就不敢松手，美联储不松手，实际利率就下不来，金子头上那只手就还在。现在我们会到第1章的那张持仓图，报告第9页，美国商品期货交易委员会那张表，黄金那一行，未平仓合约从51万8千手掉到了46万8千手，跌了 9.6%， 可净多头从9万7千手升到了11万手，涨了 13.8%。 净多头占未平仓的比重从 19% 抬到了 24%。 可能你会说，这不就是在抄底吗？跌了那么多，有人进去捡便宜而已。但把这一行拆开来看，细节就对不上了。多头仓位从12万6千手只加到了12万9千手，加了3千手。空头持仓从2万9千手掉到了1万8千手，撤走了1万1千手。所以那 13.8% 主要不是有人在抢黄金，是没有人敢继续做空它了。这是2件完全不同的事，抢着买是看多，不敢做空是不确定。如果你6月份盯着账户，手指在卖出键上旋了几秒又收了回来，那你和表格上那批撤掉空头的钱做了同一个判断。报告自己给的解释是，这个变化发生在价格走弱的同时，凸显出了黄金的避险地位。这句话得这么读，它描述的是市场对这一类资产的一种历史行为模式，不等于说这个东西就安全不会亏。6月的价格已经证明了它跌起来同样一点都不客气。到这第1章那一句价格再跌他们再买总算说清楚了，那笔钱不是在抢黄金，是不敢赌它继续跌。
因为报告里面这4个窟窿一个都还没有填上。这种把一份报告拆到最后一行的做法，我们每个月都会做。订阅一下，下一个月这本账更新的时候你就不会漏掉了。所以真正盯的可能不是金子什么时候止跌，而是那几个窟窿什么时候收口。这个答案报告每个月都会更新一次，问题是你得知道去哪里翻。我不做价格预测，也不告诉你该买什么该卖什么，但这份报告每个月更新一次，公开免费。我给你3扇窗，你自己去看，就知道这条链子走到了哪一步。第一扇窗，报告第54页那张产量表，只看沙特那一行，它现在还卡在6字头上，什么时候会到了9字头，说明供应这一端的窟窿真的收口了。在那之前，危机结束了这句话主要还是期货市场自己在说。第二扇窗，美国能源信息署每周公布的库存数据，只盯战略储备油那一栏，什么时候油降转升了，说明国家开始把保险买回去了，而买回去这个动作本身就是往市场上又加了一份需求。第三扇窗，美国商品期货交易委员会的黄金持仓，别只看净多头一个数字，把多头和空头拆开来看，要是多头明显上来了，那说明有人在真的看多；要是只是空头继续撤，那说明市场还是那几个字，不确定。下个月13号前后报告更新的那一天，翻这3格格子只需要5分钟。要是那天你看了金价在跌，心里开始打鼓，你至少先知道该看哪一行，而不是只盯着一根红线干着急。这3扇窗没有一扇能告诉你价格会往哪里走，他们只回答了一件事，这份报告自己说过的话对没兑现。那回到最开始的问题，金子跌的这4个月里，你到底该看哪里？答案是别只盯着黄金。这4个月你在黄金市场能看到的只有一根往下的线，可这根线每一段其实都刻在了别的地方，刻在了一张成品油的价格图上，还比2月高了 29% 那句话里面刻着3家央行同一个月3个方向里面，刻在了一张产量表塌下去的960万桶里面，最后才落到了那张贵金属表上的4228。金子从来不是自己在动，它是被实际利率、被美元、被油推着动。所以当你想知道它为什么跌，翻看黄金报告常常翻不出所以然，反倒这份96页的石油报告把这条链子从头到尾摊开给你看了。一个问题，我真的想听一下你的答案。同一份报告里面有2波钱压上了相反的方向，一波在石油上认定危机已经结束了，另一波在黄金上一张保险都没有退，你更相信哪一边的账本呢？顺便说一下你自己吧，6月份那个月你是加了、减了，还是一动都没有动？评论区讲讲，我们一条一条跟大家讨论一下。下个月13号前后这份报告更新的时候，我们再来一次对账。我是浩哥，我们下期见。